我们接着来谈，现在最近是不是流行感冒？很多人咳嗽、重感冒哦。那咳嗽、感冒之后的咳嗽到底好不好？咳嗽这件事情到底是好还是不好？哦，那其实我以前我自己也是从不知道，我以前认为咳嗽不好，我会用药把它压下来，因为我觉得一直咳会影响到别人，这样给人家观感不好。哦，尤其是经过 SARS 之后，2003年的 SARS 之后，大家对咳嗽这件事有没有觉得说啊，有利于传染力不？咳嗽大家就会比较害怕，然后就会投以比较异样的眼光看，尤其是在密闭空间里面，比如说公车上这样咳嗽，有没有？其实咳嗽这件事情，今天真的要从免疫学的角度去谈，咳嗽到底好不好？好，我们如果说我今天抵抗了细菌、病毒、流感的病毒之后，抵抗成功了之后，我接下来会进入到另外一个阶段，就是我的巨噬细胞，我的垃圾车清道夫要去清这个痰。好，那清痰的过程当中，可能就是说，如果我今天营养给的不够，水给的不够，我可能会一直干咳不出东西。但是我们的肺泡里面有个肺部纤毛、绒毛，肺部的绒毛细胞，它就是会飘动，像一个扫把一样，它在咳嗽过程它就会飘动。这个飘动的过程就是努力的想要把肺部里面的脏东西扫出来。所以它在里面咳的过程，我们在咳嗽过程里面好像刮10几台风一样。好，所以如果我营养不够，营养给的不够，水量给的不够，我可能痰很浓稠，根本吐不出来，或者一直干咳，咳不出东西来。那我们都知道，在咳嗽的过程中，一定会牵动到腹部，有没有？你们咳看就知道，这个地方腹部一定会牵动到。尤其是如果我的朋友最近做了腹部的手术的情况下，那他腹部的手术的伤口都还没有好，他在咳嗽的过程当中牵动了这个腹部的情况下，一定会很不舒服。可是这个时候，如果我今天不让他咳嗽咳出来的情况下，对他身体来讲，他就是一个垃圾停留在肺部里面。所以我知道，在有做腹部手术的过程当中，你可能就穿一个类似有压力的衣服，紧紧的衣服，然后让你稍微紧一下。那你真的要咳嗽，就稍微护住一下你的肚子。这个过程当中会减少你那个伤口的扯动，因为毕竟它还是有缝合嘛，虽然它是打洞的那种方式，但是它还是会牵动到它那个伤口，缝合的伤口，所以为了身体的健康，你还是一样，就是说，虽然很辛苦在咳嗽，但是请你还是要接受。因为我们有朋友就是长时间不咳嗽的情况下，他就会变成是肺癌或肺腺癌的几率就会高很多，因为他的肺部里面充满了痰。我们来回顾一下2003年的时候，那时候的 SARS 是不是大家这样咳嗽，然后用药压下来就不咳也不咳嗽不发烧，可是最后就怎样？肺部浸润，然后就走。有没有？有些医护人员嘛，在SARS期间，那个时候和平医院封管，所以咳嗽这件事情到后来大家慢慢比较有观念，就是说咳嗽的过程当中，就是我的巨噬细胞垃圾车要去清除我在肺部里面的痰，就这样子。好，那这痰是什么东西？就是我的细胞，我的白血球去对抗这个病毒，在打仗的过程当中，我的好细胞也会死亡。病毒也会被我打败掉，所以这些残留的脏东西停留在肺部就叫做痰。那今天痰不管你是用有的是黄色的，有的是绿色的，有的是白色有泡泡，不管，反正总是从气管出来的东西，它就叫做痰，它就是脏的东西。那有的人是用鼻涕擤鼻涕，他有那种鼻涕倒流的问题，他就是从来不吐痰，但是他擤鼻涕，那个也 OK。我不管你是，反正总是气管出来，它不是从过鼻子，就是从口腔吐痰，就是这个样子。好，那你说干咳就是表示一件事，就是你的巨噬细胞得到的营养不够，所以你要继续滋养它，让它去把脏东西带出来。那它还是植物性的营养，还是要多吃各式各样的蔬菜水果，这样子的过程当中才有办法去帮助你清痰。好，那像我会建议，以我吃产品的经验，我会建议喝清补茶、清神茶，配合大量的水喝。如果可以的情况下，就是说清补茶你可以多喝几包，喝浓一点，在你那个吐痰的过程当中。可是越喝你吐痰的几率越高越密集可是这个才是好事因为毕竟痰是身体的垃圾，还是不要让它留在体内。
这样明白吗？好，谢谢大家。